大哥，落梅，你们也来看火龙的？这是梅林姑娘吧？三弟，好福气。大哥，本王在纸香楼还包了十个媒人，个个婀娜。大哥，要不要一起享个福啊？慕容景和，殷将军吓着我的美人了。阿梅啊，咱们这位殷将军可是大燕的第一女将军，阿梅没事儿可千万别招惹她。老三，别胡闹。落梅今日与我是为了大燕将士祈福而来。太子殿下，景王家人在怀，我们不便打扰。此人身上有硫磺味。他们应该就在隔壁交易。众人都在等着看火龙，唯有对面那扇窗户一直紧闭着。梅林姑娘心细，我也猜测对面有埋伏，方才见到了黑市那个中人，听闻今晚在青音阁会有私铁交易。张爷要灭火梅娘，他很可能就在对面，我们现在过去，你留在这儿盯紧梅娘。好。小心。啊，姑娘，还是风筝。亲自带上。爹爹，火龙什么时候来呀？快了，快了啊，跟爹走。月琴公子怎么会在这儿？雪芙芳斋。这还是我们俩长大之后第一次同游招亲。我们小时候不是一起看过火龙吗？我走了13年，才能与你并肩同游。锦和，这火龙有什么好看的？看了才能打胜仗嘛。洛梅，你不想打仗吗？快走吧，火龙要开始了。走这边，芙芳斋才是看火龙的最佳之点。我订了厢房，大哥记得跟上。主人，是太子和景王，可要停止行动。等一下。你先下去看看。是。